欢迎来到 Cafe 的小小世界，让我们一起用小小的时间，听小小的故事，用小小的思考，认识小小的世界。小朋友，你有咳嗽过吗？一直咳嗽是不是会很不舒服啊？小猪胖胖最近也一直在咳嗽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让我们一起来听今天的故事吧。小猪胖胖最近觉得自己的身体很奇怪，好像也没有不舒服，因为他没有流鼻水，没有头痛，也没有发烧，所以应该还算健康吧。可是如果胖胖说自己很健康，都没有事，好像也不太对耶，因为他又一直疯狂的咳嗽。哦，所以胖胖是生病了吗？可是又没有发烧，这样子到底是健康还是不健康啊？关于这个问题，胖胖认真的想了很久。没有不舒服，应该都还好吧？哎呦，没关系了，我要去玩耍了。胖胖丢下这个问题，继续边咳嗽边和大家一起玩。在幼稚园里，小猫斑斑想和胖胖借一支笔。胖胖，我可以跟你借一支笔吗？我想要来画画，我们要不要一起去画画？胖胖却回答：好，我要。哦不！胖胖咳得连一句话都说不清楚了。小猫斑斑吓了一跳。没有关系，胖胖，我去跟金鱼点点借好了。你好好休息，拜拜。回到家后，猪妈妈正在厨房煮饭。她和胖胖说：“胖胖，快去洗洗手，然后帮我叫爸爸跟奶奶，我们要来吃饭咯。”可是胖胖却是好，胖胖啊，你怎么咳成这样，连一句话都说不清楚了？哎呦，快去喝点水，妈妈自己去叫爸爸和奶奶，快去！就这样，胖胖早上也咳嗽，中午也咳嗽，晚上也咳嗽，刷牙也咳，吃饭也咳，玩游戏也在咳，咳。胖胖咳得好严重啊！猪爸爸、猪妈妈和猪奶奶终于忍不住了，他们对胖胖说：“胖胖，我们决定要带你去看医生。”哦，不要啦！我不想要去看医生。胖胖，不行，你咳得不对劲。虽然有点害怕，但是我们要一起去看医生，一起面对，至少要找出你咳嗽的原因。走吧。于是大家戴上口罩，带好胖胖的健保卡，一起前往诊所，请医生帮忙。进到诊间里面，胖胖有一点紧张。医生对胖胖说：“胖胖你好啊，看起来你有点紧张呢，
让我们放轻松。来，请你坐在这张诊疗椅上面，请你告诉我，你的身体有哪里不太舒服的呢？胖胖坐在椅子上，扭扭捏捏的对医生说：“我一直咳嗽。”哦，原来是咳嗽啊！那除了咳嗽之外，你有没有流鼻涕，或是身体有没有觉得哪里痛痛的呢？好像没有诶，我没有流鼻涕，也没有发烧，就是一直咳嗽，不过咳到喉咙好痛哦。啊，咳到喉咙很痛啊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用听诊器，要用听诊器来听听看你身体里面的声音。这个听诊器只会有一点冰冰的，来，你摸摸看。听诊器完全不会痛，我会用它听你的胸腔的声音。准备好咯。医生轻轻地把听诊器放到胖胖的胸腔上，然后一边引导胖胖吸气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。医生听完胖胖身体里面的声音后，他说：“很好，虽然咳了一段时间，但是胖胖的肺部和呼吸道都没有问题，很干净。现在就是最后一项检查啦，我们要来看看你的喉咙里面发生了什么事情。胖胖，我需要你把你的嘴巴张开，张得越大越好，像我这样啊。我们来看看你的喉咙有没有受伤，就只会看一下。准备好了吗？数到3就要啊咯，1、2、3，啊！非常好，你的喉咙也没有红肿呢。综合目前的病症看起来，你长时间的干咳，但是没有太多的鼻涕，可能是感染了最近很流行的梅浆菌。梅浆菌啊，医生，梅浆菌会很可怕吗？我不想要再一直咳嗽了，我想要快点好起来。胖胖不用担心，梅浆菌虽然会让你一直咳嗽，但是只要你准时的吃药，这些药就可以打败梅浆菌，让它们不会在你身体里面捣蛋。再加上要好好的吃饭，好好的睡觉，你很快就会好起来，不会再咳嗽了哟。另外，猪爸爸、猪妈妈，你们也要随时注意胖胖的情况。虽然大部分时候只要按时吃药，搭配好的休息，就会慢慢的痊愈，但是梅浆菌是个难缠的小捣蛋，我们需要好好的观察，如果有任何的变化，也还是要赶快再来看医生哦。好啦，胖胖，你去外面跟护理师姐姐拿药咯，好好的吃药，好好的休息，要赶快好起来哦，拜拜。回家以后，胖胖为了想要打倒梅浆菌，所以他非常认真的按照医生的小叮咛，准时吃药，乖乖的吃饭，乖乖的睡觉，好好的休息。医生给的药物在胖胖的身体里面认真的攻击梅浆菌，不让梅浆菌来欺负胖胖，让他一直咳嗽。终于，胖胖咳嗽的情况越来越少，身体也渐渐的好起来，成功的让胖胖打败咳的梅浆菌啦！耶！
小朋友，你认识这个会让人一直咳不停的梅浆菌吗？最近有很多的梅浆菌感染，我们要一起常常洗手，注意饮食和休息，保护好自己的健康，让梅浆菌远离我们，维持一个健康的身体哦。最后，我们要和大家分享一个圣诞活动，12月16号、17号下午3点到晚上9点，在高雄的文西里青年路上 ，Keffi 姐姐要来摆圣诞市集啦！我们会带着可爱的小贴纸、今年新出的明信片，以及噗噗噗派对的故事书到现场摆摊哦。欢迎你们到市集找 Keffi 姐姐玩，在 IG 搜寻 YEAH 市集就可以找到更多的详细资讯。我们也会将市集的资讯放在频道资讯栏，期待在市集见到你。也别忘记订阅我们频道，给我们5颗星星好评。祝福大家都有一个健康的身体。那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